国家你们知道戴眼镜是受歧视的，9级残疾，不能当兵，不能开飞机啊！别人还嘲笑你说天上飞机最高，地上眼镜最骚，太奇怪了。地上眼镜为啥最？你家眼镜啥做的？肾结石吗？还有很多人啊，对这个骚有一些误会，还在微博上写那种土味情话，说男人不一定要帅，也不一定要有钱，但是一定要骚。你又不帅，你又没有钱，你靠什么骚？